之前，我时常耳痛，不分昼夜。白天尚可忍受，但到了晚上，更为显著。在梦里，总是出现一行山脉，持续发出低沉的嗡鸣，像是大地的呼吸，或是从地心荡开的潮汐。嗡鸣不止于声音，它也有形状，时而是一条笔直的线，时而是云雾般的起伏，像在为我绘制一张幽暗的地图，不知道到底要通向何处。我见过一张关于山的照片，与梦中所见接近。那曾是我的祖先世代生活的地方。一日过后，嗡鸣声愈发迫近，如在身侧。我再也无法忽视它的存在，只好独自上路，追随召唤，前往远山。